刚原本我想要叫那个外送员上来的，结果他按那个连续，他那个我已经抵达，按了连续3、4次、4、5次了，我就想说算了，下去拿好了。他好像很不爽，不知道这刚到不知道在急什么。然后楼下下雨，Bingo 要不要玩？Bingo 进来了吗？好，都进来了。OK， 5排。他好像有点不爽，他按那个我已经抵达，连续按。你在 DC 贴发宝都被别人封锁，那是因为你一直贴，一直连续贴吧。你试试看贴 ET 好像也是会。那外送员好像都不太喜欢，不太能把东西拿上来。现在有挂，刚刚遇到怎么射都投了夺命女，可是我昨天有遇到一个蛮准的夺命女，她是观众，真的外挂吗？早安，娘娘。刚玩了一下夺命女，玩的超烂的，算了，不玩了。早安哦 PPPO。小房间他们每次外送员一打